往右边拍一点，会拍得更美。老板，这个水晶球还给你。送给你了，设计方案完成的不错，当做奖励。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。不贵重，酒店的赠品而已。老板还真是幸运啊，总是能拿到赠品。装好了吧，送你了。谢谢老板。我比风景还好看。风景哪能跟您比啊？又拍马屁。老板，您不会开除我了吧？之前你姑姑的医药费和住院费你都还没还清，我怎么可能这么轻易的放你走啊？老板，您知道吗？你有一个毛病。什么？嘴硬心软。其实我的心一点都不软，只是你看不到而已。走吧，太阳快消失了。太阳没有消失，只是你看不到而已。地球自转挡住了你的视线，但它并没有消失啊。不管你愿不愿意，它第二天都会照常升起。不要总想着消失，就像我爸妈一样，他们也并没有消失，他们永远在这儿。既然无法改变生活，那就让现有的日子变得开心一些。为什么跟我说这些？因为我看见过你眼里有光，但很快就消失了。我想啊，你也一定是有您的故事。我看见过你眼里有光的样子，是那种希望永远不要消失的美好。我希望那道光不要消失。我是不是话又多了？没有啊，你说的很对。人生这么短，为什么不活得开心一点呢？这里风景真好。往右边拍一点，会拍得更美。